醒我的心窝，是你让我看见干枯沙漠开出花一朵，是你让我想的每天为你写一首情歌，用最浪漫的副歌你也轻轻的附和。天哪，差不多差不多差不多得了。你看郑婷，你自己让他们跳，跳完了自己受不了。你看，哎呀，真的是。你说你们何必呢？看着难受不？来看看我们的四位领队，好像也都被甜到了哈。何止被甜到，被齁死了都快。现在是齁甜齁甜的。你不知道我身后的这些没有恋爱的小女生们尖叫到不行了都。即便恋爱的也尖叫到不行了。